其实我的肌肤很容易干燥，像是脸颊很容易干燥，可是 T 字部位又很容易泛油光，所以我就觉得我的肌肤根本是在跟我作对。哪敢晒太阳啊，怕得要命。如果能再白一点，会觉得自己更美。有时候熬夜啊，或没照顾好皮肤，小细纹都跑出来了，真的很困扰我哎。像平常我一定会把 Nature Tree 摆在我的化妆台上，不管使用任何保养品之前啊，就把 Nature Tree 这样在脸上拍一拍，它很快就被吸收了，而且后面保养品的效果也会更加的好。订婚的时候啊，我才发现原来精华液那么贵。后来啊，我使用 Nature Tree 保养一阵子之后啊，我发现啊，我的皮肤变得非常的水润，而且妆也非常的服帖，触感清爽不油腻。可以这样敷，也可以加强眼睛下面、额头啊、鼻子出油，还有脸上斑斑点点的地方都可以使用，因为它有保湿还有美白的效果哦。就晒过太阳还有皮肤干燥的时候啊，我就用 Nature Tree 在脸上拍一拍，之后我就觉得皮肤变得非常水润，而且有光泽哎。我的家人啊，像是妈妈、阿姨们都跟着我一起使用。那我们使用后啊，一致认为它的效果媲美专柜保养品哎。而且我现在去美容院护肤啊，我只用 Nature Tree 的精华液，我不使用其他的产品。就好像把专业的沙龙带回家，好久都没感觉自己皮肤变这么好了，脸也更加的亮，更加的白皙了，就觉得自己也更有自信了。Nature Tree 产品的好处啊，我用到比美容师还要熟哎。当你跟我一样开始使用 Nature Tree 的时候，你也会和我一样满意它的效果。